这是冬天的常见病啊，冬天常见病。一般的咳嗽，这冬天感冒的咳嗽，如果是表实症，那麻黄汤一解表，咳嗽就结束了，就没了。但是如果是麻黄汤用了，继续咳嗽，那就变成了小青龙汤去麻黄汤去了，或者是寒多怕风的这个情况，就是桂枝姜厚朴杏子汤这个。这个咳嗽又是气短的、小产的，它就表现于桂枝汤这出现咳嗽小产了。这个桂枝姜厚朴杏汤吃了嘛，它就不咳嗽了有你表虚的症状，有桂枝汤症，这是一个。但是如果这有啥痰多的，你看一会儿半夏厚朴汤一会儿再起来，再把三子养清汤用上，就彻底解决了这得根据实际情况用药区别了这个小产杂病里面小产也有冬天患病的，也有冬天患病的，也有感冒以后留下来的感冒以后留下来的。一般老年人这种情况比较多见。如果老年人这种情况一般有肾阳虚见证的，肾阳虚见证有咳嗽吐的清痰了他原来就是冬天加重的了，感冒了以后留下后遗症的了，这个要按肾阳虚症。这个有些人们用真武汤有些纯粹是阳虚的很，有些用这个四逆汤和四逆加人参汤，这方子嘛用的时候把这和党参或者加人参2万大加，你把党参一次比如说60克到90克，就是把7个步骤一般用党参这个附子、干姜、甘草、茯苓，这个嘛又加杏仁，再加5味子收敛一下。这个情况嘛，我一般遇到老年人这个寒冷这咳嗽了、小产了、气短了，这治不吃。如果你看这个有阳虚症状，就这么用，就这样。